专访大野拓朗拚120分努力，立志成为日本第一男优。网红三元会悟住迷台湾风土人情，探究台日文化差异的影片让他被日本制作人看中，指导电影再一次台湾见。电影内容超过 80% 在台湾取景，演员选角也是台日友好，其中男主角大野拓朗是目前在日本人气直线上升中的瞩目男星。他接受本刊专访表示，目标是成为日本第一男演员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他的表现。大野拓朗即将踏入30岁，比起现今90岁当道的男星菅田将晖、山崎贤人等人较为年长，小时候想当体育选手的物理治疗师，选择社会福祉科系，他就读于东京六大名校的立教大学，2009年参加 MR Campus 选拔赛得到冠军。古川雄辉、岩田刚典、佐伯大地等知名男星也都出身于这个活动，开启了演员之路。